视频的现代风宅，一抹浅灰调流连于公共空间，将显示自在的慢活步调展现得淋漓尽致，同时以原木色适时点缀，营造温暖舒适的居家氛围。在今天的影片中，将提出三大设计重点，首先解析利用简单的建材元素打造利落现代风，再来如何发挥居宅场域的采光优势，最后告诉你透过色彩变化营造个性化寝居。居宅场域内设计繁琐的装点，以单纯的建材元素布占空间，客厅运用深浅不一的灰调融合与避免，并增设铁件软装将利落感具象化，格栅屏风则结合镜面元素延伸出宽敞的视觉空间。为了发挥居宅空间的采光优势，客厅空间以大面窗景导引日光进入，格栅屏风拉长光线驻留于玄关的时间，而书房空间则以玻璃推拉门让光线走入餐厨空间。睡眠空间内，设计师延续公领域的现代感，并加入居住者的个人特质，运用色彩变化作为区隔，让每位家庭成员都有专属于自己的私密角落。共和竹研陈玉堂设计师让50平的居宅空间有了全新的诠释方式，不堆叠过多的建材元素与设计表现，以最单纯的意象呈现出现代风的简洁与利落。